神不轻易发怒，是不是？很多人都很喜欢这个经文，说上帝不轻易发怒。是的，你一犯罪你就想上帝不轻易发怒，但是你很多人都忽略了另外的圣经当中另外的经文啊，就比如说这节经文，他在烈怒中惊吓他们啊。诗篇7章第11节说，神是公义的审判者，又是天天向什么？向恶人发怒的神。诗篇18章第7节说，因他发怒，地就摇撼颤抖，山的根基也震动摇撼。谁能担当起上帝如此大的愤怒呢？地的根基都震动摇撼。还有一节经文，我相信你们可能很多人都会背，耶利米书10章10节，他一发怒，列国都担当不起，是不是啊？这个我就不读了，很多类似的经文，但是很多人都把它忽略掉，以为上帝就是那一个圣诞老公公，很慈爱的，每天用笑脸迎接我们。但是如果你不认识到上帝是天天向恶人、向罪人发怒的神的话，你还不够认识福音，或者说你还没有真正的认识福音。福音一定要先从人的罪开始，你不知道人的罪，你就不知道十字架的恩典到底有多大。你不知道你的罪面临的是上帝何等大的愤怒，你根本承担不起这个愤怒，你就不知道上帝的十字架是何等的宝贵。基督为我们钉十字架，对于我们的生命来说是何等的宝贵和需要你感恩的事情。所以这里说，神就在怒中啊，我们这个世人的背叛就面临着上帝公义的怒气啊。然后接下来让我说这样的一件事情啊，然后再进入到6到第7节。前段时间有个电影啊，叫《沉默》，也是在网上也引起了很大的这样的一个反响，很多人在讨论，是日本拍的啊，是在描写日本在那一段的一段时期当中，然后信徒们面临的极大的一个逼迫，甚至连宣教士都软弱了啊，甚至那些宣教士呢，最后弃绝主的名，保全了生命活下来了。但是也有很多人面临着生命的这一种的这个逼迫。在这种光景当中，电影的名字取名叫《沉默》，意思就是说，好像他的百姓、神的圣徒在面临苦难的时候，好像上帝似乎不发一言，好像在沉默一样。就如同我们说今天中国的基督徒面临的一些的情况，好多的维权律师好多基督徒的律师被抓起来，甚至有的人精神都被搞坏了，好像中东很多的这个基督徒遭遇的逼迫患难，我们感觉好像说，上帝怎么在沉默呢？他的圣徒在苦难当中的时候，主在哪里呢？我们看到的好像说，主是他好像就坐在天上发笑，他在那里嗤笑他们，但是主的愤怒在哪里呢？主怎么没有立时行动呢？这么大的悖逆，对于他的百姓这么大的逼迫，主怎么没有立时就刑罚呢？彼得在彼得后书说，主没有立时就来，主到现在还没有来是什么？不是单言，乃是什么？宽容，乃是宽容。原来主是在宽容我们，可是为什么他宽容呢？为什么他宽容呢？因为福音，因为基督。这就是下面这处经文，因为他跟基督在那一份在永恒当中的约定，就是救赎之约。我们看下面第6节到第7节，6节7节其实是这首诗的一个重点，也是整本圣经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经文。这里说，我已经立我的军在西安我的圣山上了。受膏者说，我要传圣旨。耶和华曾对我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原来整个人类历史之所以能够延续，你知道在创世纪第3章，人一犯罪之后，人的结局是什么？对了，大家都知道这个经文，罪的工价就是死。也就是说，人一犯罪之后，本来应当面临死亡，对不对？其实人在那个时候一犯罪，创世纪3章的时候，人类历史是不是就应该结束了？对不对？是不是应该结束在那里了？应该终点在那里了？但是为什么还有接下来的历史啊？为什么呢？3章15节，因为神说，我预备了一位
女人的后裔将要来救赎你们，对不对？他要伤蛇的头，是不是这样？他要打碎这个罪恶的权势，他要真正的把他的百姓从罪恶中救出来。这个女人的后裔可能刚开始还不太明显，人们还不知道女人的后裔是谁，所以人们生了个孩子就以为是女人的后裔，但其实不是，对不对？我们看到赛特这个生了之后，亚伯生了之后被他哥哥给杀了，对不对？然后接下来盼望，一直到什么时候？一直到亚伯拉罕被呼召出来的时候，神应许将从他的这个后裔当中，将来有一位，对不对？然后在后来越来越显明，然后在雅各也以色列的12个支派，上帝拣选了犹大这个支派，对不对？在犹大当中，后来发现大卫将有一个做大卫宝座的那一位受膏者，在以赛亚书就特别明显了，在先知书当中会告诉我们说，因有一婴孩为我们而生，有一子赐给我们，政权必担在他的肩头上，他的名要成为奇妙测试全能神永在父和平的君，对不对？然后说必有童女怀孕生子，他的名要成为以马内利，对不对？53章看到那一位将要来的受人子的他的受苦，是不是啊？神的仆人的受苦。然后后来就先知书当中越来越明显，原来我们都知道了原来那一位受膏者，那一位弥赛亚越来越清楚的将在人类的历史当中出现，直到新约耶稣基督的出现，对不对？直到我们今天，我们就更明白更清楚上帝的这个预言和人类历史之所以延续，是因着什么？因着他所预备的那一个君，他在西安上所立的那一位，他所膏的那一位君也就是因为福音，这就是圣经向我们揭示出来的真相神给我们看到整个的历史其实是以基督为主线的，整本圣经呢也是以基督为主线的，为这个中心的，而整个的历史其实都是为基督做预备，整本的圣经都是在为他做见证。圣经基督是主。然后他说，我要传圣旨，耶和华曾对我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这里是给我们看到父神向我们隐约的揭示了父神与基督在永恒当中所立的那一个约叫做救赎之约。然后在这个约当中呢，基督要成为他百姓的赎罪祭，也就是说，前面刚才我们说到了上帝公义的愤怒，对不对？谈到了上帝的愤怒，为什么这个愤怒没有发生在你的身上？为什么上帝公义的愤怒在你身上没有了，或者他不在你身上发了呢？就是甚至今天我们大家都笃定的、确信的，将来有一天基督二次再来的时候，上帝要审判全地的时候，你也不会面对上帝这样公义的愤怒。为什么？因为基督，对不对？因为上帝的愤怒，你可能会说，哎呀，因为神爱我，这是今天很多基督徒的论调嘛。因为神爱我，神是的，神爱我们。可是上帝爱我们，他的爱就不公义吗？他的爱我们，然后我们这些有罪的人就没有愤怒了，就上天堂了吗？神的爱会不会不公义啊？神的爱也是绝对公义的，对不对？也不会是不公义的爱。神的爱也绝不会是不审判罪恶的这一种的爱，不然就不能称之为爱，对不对？那么上帝的公义是怎么在我们身上免去了这一种的愤怒呢？就是因为他的公义已经在他的儿子耶稣基督的身上已经发过了。启示录当中给我们看到，将来有一天我们是躲藏在哪里啊？我们是躲藏在基督里面，躲藏在基督的十字架的下面。我们每逢思想基督的十字架的时候，我们就应当感恩。为什么？因为十字架就如同一个什么？让我举个例子，就如同说你就像蒙古人支搭这个帐篷一样的，好像说他搭帐篷到一个草原的时候，他要先放一把火烧出一块地，对不对？然后把这个周围的这些干草这些有可能引起火灾的这些火源全部都烧掉，然后再把帐篷搭在这个上面，这个样才安全，对不对？基督的十字架就是
上帝公义的愤怒发过的地方。上帝不会再在这里愤怒发怒了，因为上帝的公义已经都发在了他的儿子的身上，以至于说他的这个公义发到他儿子身上的时候，我们真的很难以想象，如果不是基督，谁能够担当起这个愤怒？你知道吗？连基督他的独生爱子在十字架上的时候，担当我们的罪的时候，父神都掩面不看他，是不是？以至于基督说什么？我的神，我的神，你为什么离弃我？对不对？父神都掩面不顾他，你想那是何等的痛苦？我们可能在福音书当中，你很难看到基督内心的情感，但是你在诗篇当中，你就可以看得到。你在诗篇22篇，你就可以看到基督在十字架上所承受的那一种的苦难，和父神离弃他的时候那一种心里的痛苦。我们为什么躲藏在基督的里面？我们可以这个远离上帝的愤怒，我们可以不受上帝的愤怒已经不再向我们在发怒了。他为什么赦免我们的罪？因为基督，因为我们藏在基督里面，因为基督替我们担当了，基督承受了上帝一切的愤怒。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明白福音的话，我想你可能需要问两个为什么。一个为什么就是这个诗篇的第2篇这里面的第1到第3节。人类为什么背逆上帝，背逆那一位创造他的主？如此的软弱的、不堪一击的这样的一个人，为什么要背逆那一位创造他的主？为什么这么的不自量力？这让我们看到人类的堕落、人类犯罪的情况，对不对？你还要问第2个为什么，就是如此尊荣的、强壮的主，为什么变得如此的软弱无力，没有力量，在十字架上任由人去羞辱他，将他钉死？这个就是福音的奥秘，也是福音的力量。你要明白这2点，你去问这2个为什么，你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福音。你要把这2个结合起来。所以这里我们看到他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你是我的儿子呢，这个在福音书当中，我们在登山变像的时候，还有一个地方就是耶稣受洗的时候，我们会看到从天上有声音说，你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他引用的前半部分你是我的爱子，就是引用的诗篇的第2篇这里的不是引用的就是成全了这里的这一句话。然后还有就是我所喜悦的这个话是在以赛亚书的42章，说我的仆人他怎么样，他不喧嚷不扬声在街上也是人听不到他的声音。那里面是将残的灯火他不吹灭这个压伤的芦苇他不折断。那里说到我的仆人我所喜悦的。所以你如果认识到基督这个受膏者的形象，你也要把这2个结合在一起。一个就是一个强壮的王，一个受膏的君，一个掌管全地的主，我的上帝的独生爱子。还有就是一个受苦的仆人，一个软弱的仆人，承担我们人类的罪的这样的一个仆人的这样的一个形象。来，你要把这2者放在一起来认识基督唯有这样的一位基督，他承担了人类一切的背叛和抵挡，他也毁灭了、砸碎了人一切罪恶的权势与毒钩，砸碎了人类一切的抵挡。那这里说我今日生你，这句话呢特别指到的是一种关系，就是基督来代表神代表父神的这一种的关系。你不能用人的这种父亲和儿子之间的这种生的这种关系因为这个生，那个加尔文说，这个生你可以把它理解成那个上帝对人类的这种理解力的这种的有限的这一种的辅救，所以他用了生这个字因为我们人的理解力和认识力有限，所以用这个字你还可以更好的去明白。所以这种表述呢，它也不是说我今日生你，好像说基督这个时候才开始做这个上帝的儿子，而是说基督在这个时候向世界来表明他是上帝的儿子这个今日生你是指什么呢？我们看2处经文吧一个是罗马书的1章第4节，如果你可以快速的翻到的话，你就跟我一起翻一下罗马书的1章第4节。
上的灵说，因从死里复活，以大能显明是神的儿子。这里说他显明他是神的儿子，是从什么时候？死里复活，对不对？还有一处经文，《使徒行传》的第13章。13章的30到31节。我从29节读啊，既成就了经上指着他所记的一切话，就把他从木头上取下来，放在坟墓里。神却叫他从死里复活。从加利利同他上耶路撒冷的人，多日看见他。这些人如今在民间也做他的见证。接下来就是引用的诗篇的第2篇这节经文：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所以这个今日生你特别指什么呢？是指基督复活，是指着基督的复活。所以基督的复活呢，以大能来得胜了死亡的权势，他也真正的做王了。然后接下来第8节说：你求我，我就将列国赐你为基业，将地级赐你为田产。你必用铁杖打破他们，你必将他们如同窑匠的瓦器摔碎。这里面呢，我就特别来解释一下求这个字啊。求这个字其实按照基督跟父神之间的这一种的荣耀的关系来说的话，基督他本身也是神，对不对？他需不需要向父神去求呢？同尊同荣，对不对？不需要的，是不是？但是这个求呢，特别的指到说，基督在他中保的这个地位上，他承担的这个代求的职任，代求的这个职分，所以他圣经当中谈到他必须求，为什么呢？意味着说，他通过取了这个人性之后，他甘愿的降卑自己，虚己。然后愿意的来处在一种比父低一等的，好像说我们用人的话来形容哈，这样的一个位置来向父神来祈求然后整个第8节、第9节就是说，基督从死里复活，已经完全的得胜，然后父神将他升为至高，赐给他那超乎万名之上的名。所以呢，我们记不记得在耶稣颁布大使命的时候，他的一个前提是什么？马太福音28章颁布大使命的时候，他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对不对？特别的有这样的一个宣告就是他基督从死里复活，已经得着了那个超乎天上地下之上的那样的一个名。所以无论这里说列国呀、地级呀什么，甚至启示录说连刺他的人、扎他的人都要仰望他，万口都要称颂他，万膝都要跪拜他。将来有一天，无论天上地下，整个的全部的都要向他来跪拜，都要称他为主他是唯一的万王之王、万主之主然后第9节说，第9节特别用一个词，他说窑匠的瓦器把他们打碎，形容他们就像这个世上所有的权势跟抵挡，就如同窑匠手中的瓦器一样，就是何等的不堪一击而且还特别瓦器特别来表明什么？表明上帝有至高的主权，基督有至高的主权他可以这个来掌管一切。这个铁杖呢，就是说基督他有他的治理和他的这个权柄然后这里说这个基督接下来第10到12节就是在谈对向我们发出一个这个呼召。我们要知道，基督他不但是救赎的主，而且在整个的这个诗篇第2篇里给我们看到，他也是全地的主。将来有一天他再来的时候，他将是审判全地的主，一切的罪恶的权势在他的面前都将土崩瓦解。所以你不单承认他是你的救主，并且他将是你生命的一个主。所以当以嘴亲子，当投靠基督。以嘴亲子呢，可以解释成悔改，或者说也表明说这个臣子臣民对于他的君王的这样的一个绝对的顺服和服从。他是你的主，是你的君，是你的王。让我用路加福音13章的那个比喻来解释或者说来把第10到12节来总结的来说一下。路加福音13章那个比喻呢，你们有圣经可以自己打开看一下。那里面是耶稣举了一个这个无花果树挪到葡萄园里的这样的一件事，一个比喻。来，前提是什么呢？
前提是说有人把比拉多把加利利人的血掺杂在他们祭物当中的这个事情告诉了耶稣。他们告诉耶稣的时候呢，他们的心里想的是什么呢？他们想的说，哎，这些加利利人一定比众加利利人更有罪，所以他们才遭遇这样的大患难。那耶稣就说什么呢？他说不是的，我告诉你们，你们若不悔改，都要如此灭亡。然后他又举例，他说从前希洛亚楼倒塌的时候砸死了18个人，你以为这些人比众人更有罪吗？我告诉你不是的，你们若不悔改，都要如此灭亡。然后接下来他就讲到了这个无花果树挪到葡萄园里的这个比喻其实这个正是我们的光景，知道吗？我们就如同那个无花果树被栽到葡萄园里一样。我们能够今天之所以存留，是因着基督的代求，是因着他的恩典。你知道吗？当他说到这个有人报告这个事件的时候那耶稣这里面真正给我们看到这个死亡它真正的意义。死亡真正的意义不是向我们揭示说那个死了的人他多么有罪，就像今天有一些地方汶川地震什么什么的时候，马上很多基督徒说哇他们有罪他们拜偶像什么什么的。其实死亡真正向我们揭示的不是死者的罪，虽然说人死这件事情都是由罪来的，对不对？是因着犯罪带来的结果。但是呢，你应该问的不是说他为什么而死，而是什么呢？我为什么还活着？为什么我还活着？为什么我今天还在？为什么呀？因为基督的代求。当那个园主说：“哎呀，把它砍了吧，何必留着呢？白占地土呢？”这个时候管园的说什么？主啊，今年且留着，等我周围掘开土，加上粪，若结果子便罢，不然再把它砍了吧，是不是？其实他是在表明，向我们揭示到，其实每一天都是最后的机会，每一天都是因着基督在十字架上的那一份的担当，那一份的恩典，我们才得以存活。每一天都应当看为是上帝给我们最后的机会，你都应当向神去感恩。因为这段经文当中诗篇第2篇最后一句话，他说：“凡投靠他的都是有福的。”这一句话带着极大的恩典，也是基督福音的这个极大的这样的恩典中的呼召。凡投靠他的都是有福，也是我们唯一的盼望与指望。我们在一切罪恶的光景当中的唯一的指望，就是投靠他的都是有福的因为唯有基督也只有他的这个代求才是有功效的，唯一的道路就是基督。所以将来有一天，每个人每个君王都要向他交账，都要向神交账，谁也不能够躲过。你今天看这个世界什么风起云涌谁胜谁败，谁输谁赢，这些都不能说明什么，这些都不是最终的定局。基督徒不需要受这些的影响。你要知道这个世界真正的王是谁，无论在中国、在美国、在荷兰，那一位真正的背后的掌权者，那一位历史的主宰到底是谁？是你的主，是基督，他是万王之王，他是万主之主。有一天谁都要向他交账，每一个权柄都要向他交账，每一个人都要向他有所交代。之所以你有一天能够躲避那一次那一个极大的愤怒与审判，是因为基督。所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唯有基督唯一应当去投靠的就是基督，只有投靠他的才是真正的有福的人。所以在这幕后的这样的一个紧迫的这样一个时代当中，我们要好好的极力的仍然要传扬基督，并他钉十字架这样的一个福音。唯有透过从神的这个圣道而来的这种信心，才可以穿越这样的一个嘈杂的世界，能够去看到那一位历史当中，那位整个世界当中真正掌王权的无论在哪里，历史是在上帝的掌权当中，而我们呢是在上帝的计划当中阿们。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向你献上感恩。我们这一群蒙你所爱、蒙你所拣选的人是何等的有福！主啊，
你是我们生命中唯一的指望。主啊，我们这一群人算什么？我们比世人有什么强处吗？主啊，我们竟然蒙了你的拣选。主啊，我们只能唯一可夸口的就是你的怜悯，你的恩典；唯一可夸口的就是基督，并他钉十字架。这是我们唯一可投靠、可隐藏的地方。主啊，我们向你献上感恩。主啊，每一天我们都需要你的福音，每一天我们都需要称颂我们的主，需要纪念我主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主啊，我们向你献上感谢，你是我们的荣耀，是我们的盼望，是我们可投靠的。我们愿你在我们当中，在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当中得你当得的荣耀，成就你自己奇妙的大功。我们这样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